伫远远的北边，寒天的时阵会落大雪，涂骹斗结做一大片冰，骨溜溜，冷叽叽。今仔是好天，日头光影影，白闪闪，天亲像一块紺色的大镜，土面嘛照甲金丝丝，树仔的顶悬敢若压满白糖。一对兄妹仔，原来唱歌，原来行来草坡，中雪坎坷，东雪辛苦。因的雪鞋踏伫涂骹，传出崎岖崎岖的声音。偌尔啊趣味，平常时无法度行入去的所在，毋管是小米田，还是炭满干网的山坪，即马要行到地就行到地，平平的所在，亲像一块房仔。嘛做成大块细块的镜，藏做伙，起啦起啦，起啦起啦，闪的死的。中雪坎坷，东雪辛苦。因两人行到树林外，悬悬的松树枝，得要互长长透明的冰条仔揪落来，树身弯弯弯。中雪坎坷，东雪辛苦，予你也惊，想要娶新娘，要娶新娘。因两个人大声喊向树林，树林内真恬静。过一圈仔，因两人雄雄舒一大口气，搁要大声喊的时，树林内传出歌声：中雪坎坷，东雪辛苦。一只白色的狐狸仔囝踏雪行出来，阿兄行一条，随甲小妹扭到后壁保护，骹腿开，大声讲：狐狸壳壳，白色的狐狸，若想要娶新娘，我着掠互你。这只狐狸还是幼囝，听到了后，拿银尖的喙手藏起来，因讲：阿弟也坎坷，阿妹也辛苦，我才无爱娶新娘。阿兄笑笑啊应：狐狸壳壳，狐狸也惊，无爱娶新娘，倒来食饼。狐狸仔囝头海海咧，敢若咧讲笑亏。阿弟也坎坷，阿妹也辛苦，饭圆好食，我送互恁。阿妹仔嘛感觉足好耍，咪伫阿兄的后壁唱讲：互你壳壳，互你壳壳，互你的饭圆是讨我的屎。讲到遮，狐狸仔囝笑出来。无，这毋是事实。像恁遮尔好诶人，哪有可能请恁食土仔屎？到即摆为止，全部诶人类拢冤枉阮诶骗人。阿兄行一条，若是照你讲诶，有人讲互狐狸怪气，譬如讲摕着狐狸送诶钱，结果是叶仔，这嘛拢是白贼吼。狐狸仔囝好了啊说明，当然是黑白讲诶，讲家己互人骗去，拢是一寡定定啉酒醉诶。像恁诶厝边前一阵仔，伫满月迄暗，踮阮兜门口埕唱歌唱透暝，阮规口罩拢走去门骹口听。狐狸仔囝继续讲，所以啊，
恁毋免惊。来食我互恁的饭圆，这是我辛辛苦苦做实，薄圆仔、烧草、曝切仔、削切仔收成的米，煮好食啊，6粒的饭圆哦。阿兄笑笑啊讲，多谢你啦，不离过，阮昨食过糕仔，腹肚阁真饱开，后摆较互你请。无问题，无问题，后摆一定哦。因3个人欢欢喜喜，一边跳一边唱，曲曲曲曲咚咚，曲曲曲曲咚咚，顶雪空苦，冬雪辛苦，予你也行要吃饭圆。来到树林内，围树仔顶到涂骹，一片珍珠柏。咧雪土内挡物件的鸟仔，听着因仔银铃的歌声，赶紧飞去。